你不能笑我。哦、哎呀，边张七万不错，乔治哥这把牌有机会来个臭一，哎、欸，小三元、啊。小三元，四万先走，直走。嗯，刚好啊，一四条六九条，刚好配三七筒，然后单调红中。好像说的比做的容易呢，都有机会，因为都没有被拿对嘛。哦，九条来了，先吃三饼就下了吧。七饼。OK， 也可以，比较危险，差不多啦，因为三七都差不多危险，差不多啦。嗯，一条又吃得到啊、欸，你看，等下微风会再打一条，哦，留着吧。好，我跟你讲，这把牌微风稳放的。啊，对，那等下打小鸡吃打三饼，单调白皮，他手上有一只白皮，可是没有见他会打吗？先打小鸡、啊、吃，先打小鸡就注定他要放僵了，他先打红中白皮就没事。打什么？会不会过水了？白皮，真的呢？过水吗？糊了，糊了。不要，小三元单调五台，五个奶奶。他这小七也是算先跑的啦，是合理的，就这么刚好啊。小七要靠牌也不容易。嗯，对啊。不过有没有可能？两张大牌可以先打。这把牌我们应该要讨论的是有没有可能乔治哥过水？我觉得，因为打出来没人碰，嗯，那还有两张嘛？对，对啊，没错，有过水的空间呐、啊，因为他分数也算低啊，又不是非常高，其实是有过水的空间的。上家，但是他胡第二名呐、啊，他胡是第二名，哦、也是啊。可是如果说他想要。那个啦，自摸啦，我是觉得有空间呐、啊，我觉得有空间，没错，因为是上家打的啦，是可以啦，